大家好啊，我是优步。我们都知道啊，人在生理上啊有几个成长阶段：童年、青年、中年和老年。同样啊，人在精神上啊也有几大成长关键。哲学家尼采将一生中可能发生的精神变化归纳为3种，分别是骆驼、狮子和孩子。尼采把人在精神上的第一阶段啊称为骆驼。在印象中啊，骆驼长期处于被动状态。它的典型的特征呢是无条件服从权威与传统。所以啊，当一个人的精神处于骆驼这一阶段时啊，就意味着他会被动的、不知不觉地接受所有外界的标准，包括传统道德观、主流价值观、父母的命令、师长的要求、周围人的建议，并被这些外在要求啊牢牢地绑住。比如已经30岁了，应该结婚了，人家都有小孩了，你也该生娃了。于是啊，很多人30岁的时候啊，就匆忙嫁给了不喜欢的人，甚至啊，草草的就决定生娃。这些决定的背后啊，都是一句话，就是我应该。在这个魔法式的语句中啊，人们做出了一个又一个草率的决定。可是一个人究竟为什么会陷入这种我应该的思维呢？主要啊是2方面的原因。一呢，是人之所以会陷入应该思维，是因为我们不断在外在的世界中寻找被别人喜爱的自我标准，来妄图根据这个标准创造一个理想的自我。这种从外在世界中寻找到的被别人喜欢的自我标准呢，会给我们带来安全感。但是一旦想要根据外在的标准来创造一个理想的自我，我们就可能会跟自己内在的真实自我失去联系。殊不知，那个真实的自我正是我们生命力的源泉。所以啊，与内在真实自我的失联，意味着我们生命力的源泉被切断了。而这也是导致现代人陷入各种精神问题以及持续痛苦的原因之一。那么第2点呢，就是我们逃避选择的自由，是因为从潜意识来说啊，我们并不想为选择的后果承担责任。哲学家弗洛姆在《逃避自由》这本书中说啊，千万不要给我自由，因为随之而来的是责任，我做不起自己。可见，自由意味着选择，选择意味着承担。这种逃避责任的意识啊，是人的本性，几乎呢难以改变。基于以上2点原因啊，绝大多数人在长达几十年的时间里，甚至一辈子，都一直处在于骆驼的精神状态中。所以啊，下次当你在用我应该这个语句的时候，就要提醒一下自己，我是不是正处于第1个骆驼阶段呢？如果是这样，你就需要去思考这样一个问题：这个所谓的应该，到底是我在不知不觉间受到了外在的影响呢，还是我自己的真实渴望呢？所以啊，从这个问题开始啊，骆驼就要开始慢慢蜕变了。随着自我意识的觉醒啊，骆驼终于变成了狮子。狮子呢，代表的就是一种具有主动精神的力量，它想突破所有的困难。这时啊，传统和信仰已经破灭，它要展现自由的精神。曾经的骆驼是那么的顺从，而如今的狮子呢，却是这样的凶猛。这种精神上的转化呀，究竟是如何发生的呢？骆驼究竟是如何变成狮子的呢？关于这一点啊，尼采有一个隐喻：如果想要从骆驼变成狮子，就得跟巨龙进行战斗。这条巨龙的名字啊，就叫你应该。其实这条巨龙代表的正是你自己，那个你要去超越的自己。从表面上看啊，这是一场2个对象间的战斗，
但实际呢却是骆驼与自己的战斗。所以这是自我意识觉醒之后一次重要的自我超越。纳拉的出走宣言说得非常好首先，我是一个人，和你一样的人。从骆驼到狮子，人就从我应该转为我要。我要意味着从被动变为主动，这就意味着人们不再去听命于以往的主流价值观，顺从于别人的要求。我要把那套隐形的枷锁击得粉碎，我要去争取我想要的。有人曾说一直以来我都是浑浑噩噩地活着，毕业了就找工作，谈恋爱了就结婚，结婚了就生孩子，直到现在我才意识到我不能再这么随大流的活着了，我要去过我想要过的生活。从这段话中可以看到，他之前一直处于我应该的骆驼阶段，但现在呢，已经有了我要的意识和决心，开始了从骆驼到狮子的蜕变之旅。当然，接下来的蜕变不会容易的，就像骆驼跟巨龙的战斗一样。但只要这种意识一旦生根发芽，假以时日，相信你一定会打败巨龙的那一天。精神发展的第3个阶段是婴儿阶段，即我是阶段。为什么尼采会将精神发展的第3阶段比作婴儿呢？尼采说，孩子是纯洁，是遗忘，是一个新的开始，一个游戏，一个自转的车轮，一个造始的运动，一个神圣的肯定。这代表着婴儿永远是一个新的开始，有新的希望，意味着肯定当下一切永远可以重新开始，也意味着新的自我的诞生。这种状态其实是一种不为名利、知识、欲望所累的状态，很像哲学家海德格尔说的本己之人，也就是达到本真的人。所谓本真，就是自我界限的消失。自我是由过去丰富的经验和知识搭建起来的，一旦归零，没有了知识和经验的支撑，人就会变得天真。但恰恰是这种天真，让人充满了智慧。这就像李小龙说的，一拳是一拳，一拳不是一拳，一拳还是一拳。如果说知识是自我，那么智慧代表的就是自我的消失。知识使我们充满信息，智慧使我们成为绝对的虚空。但那虚空又是一种新的充满。当我们放弃幻想，不再总是跟随欲望，当我们放下执念，不再认为自己能够掌控一切时，智慧就会到来。以上呢，就是尼采的精神3变理论。骆驼阶段是我应该，这时是肯定传统；狮子阶段呢是我要，这时呢是怀疑一切，破坏一切，会反抗和斗争。最后的婴儿阶段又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我们不难发现尼采的思想精髓、著作等身，他的思想对身处消费主义、物质主义生活洪流的现代人而言显得尤为重要。好的，谢谢大家，我是优步。